但是注意不注意，我攻击内侧之后就拉他的另外一侧，哦，就这样再吸压，就拉，哦，就这样，哦。好，看到没有？哦，所以我们在讲，我们在钻，因为我们对打上会有钻，对打上会有钻，好，所以至少要知道一下，哦，好，好，所以看到这是小内侧压，哦，他因为他因为上路，好，好，再来，哦，因为我们攻下来上段压下来这个地方，像我打在这地方做也是一样，哦，一样压，好，好，所以看一下，记住内侧前脚这个地方。哦，要下一个跟内侧那个地方一样，把它记住，内侧就拉这个方向，拉这个方向，好，哦，那还有小正这地方，万一他压他的正人稳，哦，我们要下原地小再一冲，好，哦，小要低的，好 ，OK， 好，因为为什么我手越放，越放他会他会受伤，所以我们多，好，我们再讲到这个内侧，好像讲到外侧。哦，外侧一样，这个脚在这个地方，哦，你看我这样一压，哦，它就已经快上来压，哦，哦，所以我在讲三个方式，好，哦，来，哦，所以你看啊，内侧就是拉这边，外侧拉这边，哦，那我脚是前脚，哦，现在刚换脚在这地方，这里一样压下来，哦，一样拉住，哦。那一般来讲，比如说我们在对打的时候，哦，拍拍哦，拍拉住，好，哦，好，我们在讲座了，所以前脚来讲，内侧攻击跟外侧攻击，好好，还有一个，比如说我现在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拉下又冲，哦，在这个地方冲，冲完又这个脚冲，哦，所以外侧是。外侧就拉这个方向，内侧拉这个方向。好，你再转到后脚，哦，当我在后脚是一样的。来，我脚踩下跟我在这个地方一样，好，哦，一样，这一样都开始快跑了。哦，所以前脚后脚。外侧一样，在外侧冲。